AGM-183A 美军首款高超音速反舰导弹要来了。一枚曾被视为失败品而遭放弃的导弹，如今竟被美军砸下17亿美元起死回生。一款原本只能打陆地固定靶的武器，凭什么被五角大楼吹成航母杀手？一架服役近40年的老轰炸机，怎么就成了太平洋上令敌军舰队闻风丧胆的高速猎手？各位聪明的观众朋友，不妨先猜一猜，一款射程不到1000公里的空射导弹，到底凭借什么能力，能让俄军9马赫的锆石都开始不香了？今天咱们就把 AGM-183A 请出来，一层层剥开它的外壳，看看这枚死而复生的高超音速导弹究竟藏着什么技术升级，又凭什么让美军不惜掏出17亿美元。AGM-183A 的研发历程堪称美军高超音速项目中最跌宕起伏的一部悲喜剧。这个项目最早于2018年启动，由洛克希德马丁公司承接。当时美军在高超音速领域已经被中俄远远甩在后面，急需一款王牌来挽回颜面。然而现实很残酷，根据美国战区网站和多家军事媒体的综合报道， AGM-183A 在研发初期的表现堪称灾难。2021年的3次试射均以失败告终，第一次因软件问题无法脱离挂架，第二次助推器根本没能点火，第三次的故障原因至今未公开披露。面对国会的强烈质疑，美军一度宣布取消该项目，意图将资源转向另一款高超音速巡航导弹 HACM。 有些关注高超音速导弹的观众可能会问，一款6次试飞5次失败的导弹，美军怎么还敢捡起来？这个问题问得好，戏剧性的一幕在2025年发生了。据战区网站2026年5月报道，曾一度被美军判死刑的 AGM-183A 项目，不仅在炼狱中重获新生，如今更迎来了一项足以改变战场规则的重大升级。美国空军在2027财年预算申请中专门划拨了2.96亿美元专项资金，用于研发 A22W 的增量2版本。更夸张的是，美国空军计划在2026至2030财年期间，为 AGM-183A 项目投入总计约17亿美元的研发与采购资金。一款曾经6次试飞5次失败，被军方公开抛弃的导弹，凭什么让五角大楼一掷千金？答案很简单，增量2版本的升级让它完成了一次质的飞跃，从陆地杀手变成了海上猎手。各位不妨和我一起设想一下，如果这款导弹真的能够量产，它会在太平洋上掀起多大的风浪？增量2版本到底升级了什么？答案是2个关键词：末端导引头和数据链。根据美军2027财年预算申请文件， A22W 增量2版本的核心目标是加装末端导引头与双向数据链，使其具备打击移动目标的能力。这意味着什么？原版 AGM-183A 只能打击固定的陆地目标，比如敌方防空系统覆盖下的指挥所、雷达站、导弹发射井。但增量2版本升级之后，它可以在飞行末段自主搜索、识别、锁定移动中的潜艇，包括大型驱逐舰、两栖攻击舰，甚至航空母舰。什么是多模导引头？我们一起来了解下。简单说，就是一个制导系统集成了多种探测手段，主动雷达、红外成像、卫星定位、3者融合，再强大的电磁干扰也无法同时欺骗3种制导模式。根据战区网站的报道，美国空军毫不掩饰其对高超音速武器研发和部署的重视，将其视为未来在太平洋地区高端对抗的重要准备工作之一。增量2版本还配备了双向数据链，导弹在飞行中可以向后方指挥部实时回传目标图像，指挥部也可以在导弹飞行中途更新目标坐标，即使目标在发射后移动了位置，导弹也能在半空中重新锁定。那么它的具体参数是多少？一起来看看。根据2027财年预算文件中公布的信息， AGM-183A 增量2型最大射程超过926公里，飞行速度可达惊人的10马赫。10马赫是什么概念？每秒飞行约 3.4 公里，从发射到命中926公里外的目标，全程仅需不到5分钟。各位可以想象一下，如果把这个射程套在太平洋地图上，从关岛安德森空军基地起飞， B-1B 轰炸机可以在防区外发射，导弹覆盖范围直抵南海腹地；从日本冲绳加手纳基地发射，可以在第一岛链外从容点火，把整个东海变成超高音速猎杀区。而它的多模导引头和数据链，让它的目标不再是地图上的固定坐标，而是海面上高速机动的大型舰艇、驱逐舰、两栖攻击舰、航空母舰。只要被它锁定，几分钟后就得被10马赫的铁锤砸中。这就是 A22W 从陆军炮变成航母杀手的关键。有了好导弹，还得有好平台。
A22W 的发射平台最早只规划用于 B52H 同温层堡垒战略轰炸机。2026年4月，美国空军首次公开了 B-1B 枪骑兵挂载 AGM-183A 的画面。这是一段来自爱德华兹空军基地维护人员的宣传视频，时长不到2秒，但画面中 B-1B 轰炸机的机身中部外挂架上赫然挂着一枚 A22W 原型弹。这是 AGM-183A 首次现身 B-1B 挂架，也是美军首次向外界证实 B-1B 已具备挂载高超音速导弹的能力。为什么 B-1B 这么重要？我们来算一笔账。B-1B 的优势是什么？它的内部弹仓和外部挂架总共可携带约34吨弹药，是美军现役轰炸机中载弹量最大的机型。为了适配 A22W， 美军专门研发了载荷适配模块化挂架，每个挂架可承载约3400千克载荷，单机挂载量可达4枚。根据 The Aviations 网站的报道， B-1B 在 A22W 项目中的角色正在扩大。美国空军已明确计划将 A22W 整合至 B-1B 机队，并已将 B-1B 的退役时间推迟至2037年以后。这意味着在2030年代， B-1B 将与 A22W 组成一个恐怖的高速猎杀组合。一架 B-1B 携带4枚10马赫导弹，从防区外发射，同时攻击4个海上目标。敌军舰队甚至还没看到轰炸机的影子，头顶已经落下了4枚高超音速铁锤。咱们一起做个战术推演，假设敌军舰队正在通过某海峡， B-1B 轰炸机在防区外距离舰队的雷达探测范围尚远，发射4枚 AGM-183A 导弹，以10马赫的极速冲向目标。多模导引头在末端锁定舰艇的雷达反射信号，敌军防空系统只有不到5分钟的预警时间。而面对10马赫的高超音速滑翔体，标准2和标准6的拦截窗口极其有限。5分钟后，4枚导弹分别命中一艘驱逐舰，这就是 A22W 加轰炸机的点穴式猎杀。有观众可能会问，俄罗斯的米格31不也能挂匕首导弹吗？没错，但这里有几个关键区别。米格31确实可以挂载匕首，但匕首本质上是空射型弹道导弹，其滑翔体的机动性远不如 A22W 的乘波体设计，拦截难度不可同日而语。而且米格31的作战半径约1200公里， B-1B 的作战半径超过5500公里，加上空中加油可以全球到达。轰炸机的战略机动性是战术战斗机无法比拟的。AGM-183A 复活的消息传出后，最紧张的恐怕是俄罗斯军方。俄罗斯在高超音速领域一直是先行者，匕首空射高超音速导弹早在2018年就由普京亲自公布，锆石舰载高超音速反舰导弹也于2025年批量列装，射程超过1000公里，速度高达8到9马赫，能够在飞行末端进行随机变轨。根据俄方公开报道，锆石已多次在实战中投入使用。2026年5月，俄罗斯在圣彼得堡北方造船厂为第9艘可搭载锆石导弹的22-350型护卫舰举行了龙骨铺设仪式。22-350型护卫舰排水量约5000吨，配备 3S-14 通用垂直发射系统，可装填24枚锆石高超音速反舰导弹或口径巡航导弹。然而令俄军方感到不安的是， AGM-183A 增量2版本一旦列装，将在几个关键维度上反超俄罗斯的锆石。第一，发射平台。锆石目前主要部署在22350型护卫舰和亚森级核潜艇上，舰艇的机动速度远低于轰炸机。B-1B 轰炸机可以在数小时内跨越大洋，在全球任意海域的防区外发射，舰艇则需数天才能抵达战场。第二，弹道特性。A22W 采用助推滑翔技术，由火箭助推器将滑翔体推至近空间高度，然后滑翔体以极高速度在大气层内滑翔，其飞行轨迹远比锆石的巡航弹道更复杂、更难预测、更难拦截。根据报道， AGM-183A 增量2型的最大射程超过926公里，虽然略短于锆石的1000公里以上，但 A22W 可从防区外发射， B-1B 轰炸机无需进入敌军防空圈，这就是轰炸机平台带来的巨大战术优势。轰炸机的航程赋予了导弹的初始动能。A22W 的射程虽然比锆石少了几十公里，但 B-1B 可以从更远的地方起飞，实际上是把敌军的防御圈往外推了上千公里。第三，数量优势。美国空军计划采购至少数百枚 A22W， B-1B 轰炸机群超过40架，可随时出动。而俄军的22350型护卫舰目前仅服役了9艘，每艘携带24枚锆石，总库存远低于美军的潜在产能。因此，当美军在2026年5月公布 A22W 增量2升级计划时，俄军事专家康斯坦丁·西夫科夫也不得不承认，
锆石虽然列装较早，但美军在高超音速领域的追赶速度之快，已经让俄罗斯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各位不妨想象一下，当 B-1B 携带4枚 AGM-183A 从关岛升空，飞越太平洋上空，在防区外发射导弹的那一刻，敌军舰队的雷达屏幕上将同时出现4个以10马赫高速逼近的光点，而留给他们的反应时间只有不到5分钟。AGM-183A 增量2型目前仍处于研发阶段，美军尚未公布该导弹的正式量产时间表。据 The Aviations 网站报道， B-1B 挂载 AR-2W 的画面出现于2026年4月底，目前仍处于挂载测试阶段，尚未进行实弹发射测试。结合美海军此前公布的高超音速空射进攻性反舰武器计划，该武器原定于2026年开展飞行试验，2029财年形成早期作战能力，2031财年形成初始作战能力。以目前的进度推算， AR-2W 增量2型的实弹测试最早可能在2027年进行。如果一切顺利，2030年前后有望列装部队，届时美军将首次拥有可由轰炸机发射的高超音速反舰导弹。当然，任何新技术都有不确定性，增程后的滑翔体能否在末端保持足够能量进行高机动规避，多模引导头在恶劣海况下的识别率如何，双向数据链在高超音速飞行中能否稳定通讯，这些都是美军在后续测试中必须逐一攻克的难关。但至少从美军敢砸17亿美元的决心来看，五角大楼对 AR-2W 的信心远超外界。让我们回到最初的问题， AGM-183A 凭什么死而复生？因为它从一款屡次失败的问题导弹蜕变成了可以改变海战规则的航母杀手。增量2升级为什么重要？因为末端导引头和数据链让 AR-2W 具备了打击移动目标的能力。从此，美军轰炸机可以在防区外猎杀敌军舰艇。美军为什么敢在 AR-2W 上撒17亿美元？因为在高超音速领域，时间窗口正在关闭，再不追上来，太平洋的制海权天平就要彻底倾斜。当 B-1B 携带4枚 AGM-183A 从关岛升空，飞越太平洋上空，在防区外发射导弹的那一刻，敌军舰队的雷达屏幕上将同时出现4个以10马赫高速逼近的光点，而留给他们的反应时间只有不到5分钟。这场关于 AGM-183A 死而复生的硬核分析就到这里。各位觉得 AR-2W 增量2型能不能在2030年前如期列装？面对 AGM-183A 这样的航母杀手，俄军的锆石还有多少胜算？如果这款导弹真的成功量产，西太平洋的舰队还敢不敢在防区外大摇大摆的巡航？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别忘了长按点赞，一键3连。咱们评论区继续，下期再见。